人节不要说穿，只敢抚你发端，这种姿态可会令你更心酸？留在汽车里取暖，应该怎么规劝？怎么可以将手腕忍痛划损？人活到几岁算短，相恋只有更短，归家需要几里路，谁能预算？忘掉我跟你恩怨，樱花开了几转，东京之旅一早比一世遥远。谁都只得那双手，靠拥抱仍能任你拥有，要拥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。曾沿着雪路浪游，为何为好事泪流？谁能凭爱意要苦是生是有？何不把悲哀感觉假设是来自你虚构？试管里找不到它染污眼眸，前尘硬化像石头，随缘地抛下便逃走。绝不罕有，往街里绕过一周，我便化乌有。